嗨，你好，我是住在洛杉矶的宝仪。嗨，大家请看，这是去年，也就是2023年春，我的阳台菜园的情景。3月初春，万物得时，蔬菜长得欣欣向荣，无忧无虑。请大家再看，这是今年，也就是2024年3月的情景。所有的菜都被防护网罩起来了，像住进了一个大监狱。再仔细看，其中有不少菜，特别是这种恐龙羽衣甘蓝，长这么高了却还是秃头，一副有气无力的样子。为什么时隔1年，我的小菜园变化如此之大呢？这都是要归功于一只或者数只可恶的松鼠。今年开春以来，陆续的有些菜受到松鼠的荼毒，然后我就大概了解到松鼠的爱好。首先，它最爱吃的是这种恐龙羽衣甘蓝，看人家还专门挑着只吃叶面不吃梗。之前我做的关于羽衣甘蓝的视频里，建议把羽衣甘蓝去梗。看来我跟松鼠是吃货所见略同啊。松鼠有多爱吃恐龙羽衣甘蓝呢？我把其他的植株都保护好了，剩下这2株没来得及，结果松鼠把菜尖都给咬下来了。因为被摘了心，要再长回来是有点困难的。我只好把这2株本来长得好好的羽衣甘蓝连根拔掉。松鼠也很爱吃豆苗，看它把这个豆苗的叶片都吃光了，它还会把小苗根部的那颗小豆挖出来吃掉。没有了豆子提供的营养，小苗就长得特别瘦弱。此外，松鼠还喜欢吃香菜的叶子，这几株给完全啃光了，现在在慢慢的长回来。还有油麦菜和菠菜，松鼠会吃它们的嫩苗，看地面以上的部分全给吃了，还好菜心还在，又长回来了。松鼠似乎对长大了的油麦菜和菠菜不感兴趣。感谢大尾巴赏菜吃。大尾巴赏给我吃的菜还有茼蒿、葱、韭菜、蒜苗，这些菜它一点都不碰。啊哈，我想到了对付松鼠的办法。对付松鼠的化学武器是大蒜苗，更准确的说是收割了的大蒜苗散发出来的气味。松鼠对完好无损的大蒜苗不感兴趣，也不在乎，照样吃旁边的菜。然而被收割过的蒜苗叶会跟被拍碎的大蒜头一样，散发出大蒜素。松鼠似乎非常不喜欢它的气味，所以劝退效果特别好。我发现每次收割蒜苗之后的几天，松鼠都不会来搞破坏。回想起种菜的前几年，因为是新手，我就种最容易种的菜，把蒜头埋到土里就是最容易的啦。在我们频道的第1个视频里，我就开玩笑说要把蒜头种得遍地都是。那时候我还没有意识到这是误打误撞的保护了小菜园。也许有人问，把蒜头拍碎撒到园子里，不是有同样的效果？也许吧，但也太麻烦了吧。我还是觉得蒜苗又绿色又环保又可持续又省事，最重要的是它还很好吃，它才是最完美的化学武器。认准了蒜苗之后，我就以松鼠埋坚果的干劲到处埋大蒜。松鼠当然要跟我对着干，它把我埋的一些蒜头翻出来，还把其中的一个咬了一口，不过就一口，没有第2口。我把蒜头埋回去，它现在长得很好。我现在还是见缝插针的埋大蒜头，争取每隔几天就能收割一次蒜苗，让大蒜味不断的飘扬在这个空间里。对付松鼠的化学武器要跟常规武器一起用才更有效。最初插竹签的效果不错，今年松鼠似乎解开了这道难题，我只好花大力气罩上防护网。然而松鼠找到缺口钻了进去，把缺口堵住，松鼠就咬了一个缺口钻进去。松鼠不屈不挠的精神激发了我的斗志，
我凭借着我们灵长类有对生母子的优势，冒着把这么优秀的母子加上的危险，弄来了一批老鼠夹。实践证明这些夹子不能夹住松鼠，但是可以吓它们一大跳。防护网的阻隔，老鼠夹子的恐吓，大蒜味的劝退，这几种武器的组合目前效果不错。有人说我们要心平气和，种的菜应该跟动物分享。我不接受，不过我想好了，如果还是治不了松鼠，我就躺平休耕，跟松鼠相忘于江湖。又或者我从此只种蒜韭葱茼蒿。如果你知道别的松鼠不吃的菜，请在评论区留言哦。感谢，多谢观看，下次再见。